欧洲顶级手绘戏瓷、纯手工雕刻水晶。在这里，每一件艺术精品消费门槛动辄上百万。我们的这个消费族群是比较顶尖的，就是大家讲金字塔顶端的人士啊。但是好在就是我们这20多年来，我们也看到，也见证台湾经济的成长。经营进口家具和工艺品，对应课程都是金字塔顶端的钱秋华，大家眼中是钱经理，但在台北，她是孤儿们的共同母亲，大家心目中的钱妈咪。20多年来，无私的爱普照一群无依的华侨子弟，在异乡得以健康成长。尤其我在乡下出生，大家大概都没有鞋子穿，但顶多没鞋子穿嘛，好像还没有看过没衣服穿的嘛，对不对？你说再穷也有个衣服穿，可是那边的小孩真的连衣服都没有。资源有限，欲望无穷，心灵上的富足才能真正快乐。钱秋华觉得付出的过程就是享受，在付出与获得之间，永远保持动态平衡。很有钱是富有，但是不行光富有我们要富足，我们要满足自己。佛光菜根谭中有这么2句话：生命不是躯体，而是心性；人生不是岁月，而是永恒。走过台北20年，钱秋华看见贫童的改变，也找到了生命永恒的价值。您所投入的台北情缘20年里面当然很多记载。那么从最贫困的办孤儿院、新学，然后投入教育，那其实一路走来是辛苦的，辛苦嘅工作，对不对？很辛苦的工作。嘿，是，爱乐在其中。我们眼前所看到的这些艺术工艺，可以让世界变美。我钱妈妈20年持续对台北贫童的关怀，这一步步体现爱之美。以辛苦嘅工作，愛樂在其中；以辛苦嘅工作，愛樂在其中。